是歌手周深，放歌白水洞，唱响新星哨，祝贺2023湖南新哨首届白水洞全民 K 歌大奖赛隆重举行，欢迎全国广大音乐爱好者来踊跃参加。周深新歌预告，新海诚电影《铃芽之旅》官宣和周深合作，由周深演唱的电影同名中文主题曲《铃芽之旅》将于明天3月14号上线，敬请期待。新海诚导演最新电影《铃芽之旅》将于3月24号上映，这是新海诚导演继《你的名字》《天气之子》之后的最新集大成之作，同时也是实现与中国观众3年之约的作品。近日，影片再次为大家带来了新的惊喜，周深将倾情献唱电影同名中文主题曲《铃芽之旅》，MV 和 OST 音源明日即将上线。周深拥有天籁般的嗓音，在二次元拥有众多粉丝，此次与新海诚导演的梦幻合作令网友们十分期待。新海诚与周深有生之年系列双出狂喜，梦幻联动顶级配置，带来最顶级的视听享受，二位将带来怎样的火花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，非常非常开心能够与新海诚导演合作，为电影《铃芽之旅》演唱电影同名中文主题曲《铃芽之旅》。这是一首充满治愈和勇气的歌曲，希望大家能够从歌声当中感受到前进的力量。音乐娱乐集团和陆化影视出品， TME 制作家和 QQ 音乐快乐扭蛋推出的歌曲《铃芽之旅》将于明天上线啦！听着音乐，听着歌，一起奔赴3年之约吧！周深就像活在动画世界的精灵王子，他的魔盒一直处于打开状态，向着自己梦寐以求的方向发射，只有理解他的人能接受到他的光。周深真的做到了传承，他演唱的这些歌每一首都引人深思，让人想去重温历史文化瑰宝。第一首《光亮》，这首歌的背景映照明朝的最后一位皇帝崇祯朱由检，虽然无力挽回明帝国的崩塌沦陷，但他的志向和抱负依然被后人所推崇。第二首《卧龙吟》，分老师的音乐会上，周深的一首《卧龙吟》感人至深，听后久久不能释怀，让人想去看三国，想去了解诸葛亮的一生。第三首《威凤吟》，诉说的是唐太宗李世民，不仅唱出了金戈铁马的少年李世民，更有大唐风采、中华气韵，听得人热泪盈眶。第四首《枉凝眉》，让人想去再看一遍《红楼梦》的冲动。是阆苑仙葩，一个是美玉无瑕。首《情是何物》，致敬金末诗人元好问。还有一首《画卷》，周深化身白衣书生，讲出了盛唐画卷的来历，更唱出了我泱泱大国深厚的文化底蕴。
小兰来到山上，桑树绿如茵，采到桑果放进小篮，难道是梦呓？十五岁的小姐姐嫁到远方，别了故乡，久久不能回，音信也渺茫。晚霞中的红蜻蜓啊，你在哪里啊？停歇在那竹竿尖上，是那红蜻蜓。晚霞中的红蜻蜓啊，你在哪里啊？时代遇到你，那是哪一天？在风